冰糖。对啊，很好吃哦。那是怎样？没有，那是什么啦？就捡路上捡的，我想说是那个嘛，路上捡吃的是冰糖。是冰糖。对，我们先有没有带个？带回去验了，有没有带警示包？我给你们贴上去。天香扫毒，我去联防缉毒的工作。今天28号兵分十多路，动员50多名警力，在宜兰县西南各乡镇，包含南澳、大同等偏乡，同步执行搜索具体行动，查获以谢姓范显为首的贩毒集团及购毒者共10名，查扣第二级毒品安非他命及吸食器等证物，全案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罪，移送台湾宜兰地方法院检察署来侦办。